自动裁切怎么处理？好，比如说我这边图片，好，假如说这是我拍下来的图片，那一样，如果你今天使用的是同一台相机，同一组设定，你拍下来的大小，它是不是一定就是一样？那所以这边我就拿这个来当例子。这边的话，它的整个比如这边有10张图，有没有？那其实它是1024×786。那老师的意思就是说，我现在要教你们是 Photoshop 里面的一个自动就是所谓的那个动作就是批次档。批次档怎么处理？一样，视窗这边有一个动作，把它叫出来。这个意思就是说，我们在 Photoshop 里面任何你只要重复的动作，你在 Photoshop 里面要做重复的动作，你都可以用这个动作把它记录下来，然后叫 Photoshop 帮你自动来做这些事情。记得它是重复的动作，所以有时候有些动作你必须要去归类。比如说我现在用的一个很简单，它这个比如说我有10000张的图，它都是1024×768，可是我这一次我的厂商他现在要的是800×600。那如果每一张你都要去改，你是要改10000次，而且你改的是都是重复的动作。像这样的一个情况底下，我们就可以叫动作来帮我们做。那动作怎么处理？一样，这个动作有没有新增动作？有没有？来开始记录。一旦你按开始记录，它就把你现在所做的事情都把它记录下来。比如说我开启一张图档，它就把开启旧档记录下来。我来改它的尺寸，比如说把它改成800×600，它就把你的影像尺寸你所改的把它记录下来。接下来我把它给储存，它就把你储存给记录下来。接下来我把它给关掉，它就把关掉给记录下来。这样做完了，你就按一下这里，然后接下来你就要叫它帮你做这全部，对不对？记得你要叫它帮你做全部的时候，有2件事情。第一件事情，把原来的那个档案夹把它复制一份存着。比如说这个原来的档案先把它复制存着。接下来第2件事情就是这样做。你从这里，这边有自动批次处理，一样选单，确定你选到的是我们刚刚录的动作1，没有问题。档案夹选择你要做的档案夹，比如说我要选择是这个，然后确定，对不对？那因为我刚刚有录开启的动作，那一样我可以把动作这个开始忽略。如果没有的话也没有关系如果你这个没有做也没有关系。一样，目的这边是5，好，那一样我就先把动作忽略开启这个把它给勾起来就忽略我刚刚有那个开启指令。好，就这样。然后你要按下这个确定的时候，一定要特别注意，再问一下自己，刚刚的那一个档案夹你有没有另外备份起来？因为如果你按一下确定，它就会把原来你所选的那个档案夹里面，就会听你的话就全部做了。这是第一件事情，一定要再一次的确定有没有备份起来，这是一件事情。第2件事情，你要做这个事情的时候，你就在你即将去洗澡，或是你即将去吃饭前来做这个事情，因为这样才不会看电脑在那边做，然后你很无聊。因为这个时候按下确定，你就去吃饭了，吃完饭回来他帮你做好了。好生气 ，OK， 就这样，这是自动。你看一下这边，每一张档案它都被改了，它都被改了。一样我们可以把它开启来看，任何一张，然后它的尺寸都一定是800×600，这样清楚吗？但是你在录制这个时候，同学要注意，很多人在使用这种自动批次化，他都很想怎么样？很想把一系列很复杂的一次把它完成，千万不要，这样通常它都会跑出问题，就没有办法执行。你就记得每一次你的动作就是都只做1次。比如说我刚刚做的是不是更改整个影像尺寸？但是如果以我们的期末作业来说，如果同学你现在已经有观念了，你去拍，如果说你拍完的，你拍的照片，通常比如说你拍照片，如果说都是半身的，你都把它集结在一起，都是半身的，然后你就可以叫
Photoshop 帮你裁切。我们裁切不是只有裁切那个影像尺寸，比如说我再做一次，这里新增动作，这次的动作是动作2，当然名称你也可以去更改，名称你也可以去更改，好，我这边我就不要更改，一样按下记录。比如说，我这一次做的，我是比如说我要怎么样？我如果确定我这个是半身，那我的人头都在这边，那我要先把左边这整个裁掉。左边裁掉是不是版面尺寸？那我要固定选择这一边，这边的话是裁这边嘛，对不对？那比如说一样，我如果要裁掉的相对，比如说我要裁掉这边，相对，假如说它是50像素，宽50像素有没有？确定，他就帮我裁这里有没有？这样很清楚吗？好，老师故意这样哈，就是说一样，好，好，我把它还原哦，一样，我再做一次。如果比如说你这个刚刚这个做错有没有？如果你不要的话怎么样？先把它按停止，它这个版面尺寸有没有？这个刚刚做错不要就把它清除。好，开启动作，要就继续保留，一样继续录。好，这里版面尺寸，好，我这次不要使用相对，我就直接选择这里。比如说我要把宽度这边200 pixel 要裁掉，那我就是这边就输入600，我就一次只做一次动作。它是不是裁这边保留？一样，我把它怎么样？存档，关掉，一样结束了。接下来，好，不要忘记你要先去备份，然后就可以怎么样？自动批次。这是确定是动作2，确定还是选到这一个？确定。他帮你做。那样，我裁完左边之后，我再裁右边，你会发觉这个每一张都被裁了，都变成600，一样。那我再来裁这边。所以如果这样的话，有没有？你如果说你拍的照片，你都有统一稍微的，你把它整理一下，你就可以叫电脑帮你做。同样的，我们刚刚这个小张图啊，小张图要排成大张图，也是一样可以重复啊。这一列你做完之后，第2列是不是一样的动作？从另外讲，对不对？好，就这样，想得出来的就可以叫电脑帮你做，想不出来的就自己手动，好不好？这是那个自动。